叔叔，您家晚上做饭吗？做呀，可以上您家吃个晚饭吗？可以啊，这是怎么下去啊？这个从这边哈。您好，叔叔，您贵姓？我说姓李，您今年75。李爷爷您好，你好。我姓陈，我很高兴认识您。奶奶您贵姓？我姓马。马奶奶您好，真的方便吗？方便。没好吃的，家常便饭就行。我就主要想跟您二老聊聊天儿，行吗？好的。您大概几点能做好？你们几点方便，我们几点吃。我们没事儿，反正是。行，我去准备一下。行，那我1个小时以后回来啊，一会儿见爷爷奶奶。Later， 爷爷奶奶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真客气。一点心意，买了点软和的，应该都能吃得了。爷爷，呀，太客气了。不客气，不客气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放在这儿了，放在这儿了。哇，这跟窑洞很像啊。就是窑洞呀，不是很像。是吧？您老两口就住在这儿呗？啊，我们就是夏天回来避暑。哦，那每年也就住1、2个月？住3、2个月。3、2个月。奶奶这做的是啥？这是西葫芦。西葫芦哈。爷爷奶奶您孩子们呢？孩子在太原，姑娘在鱼翅。哦，2个孩子。奶奶这个房子有多少年历史了？这个岁月说不清，60年代我们从别人手里买过来的。当时多少钱这个房子？90块钱。哦。现在90万也不卖吧？90万卖啊！哎，我们就没有见过那么多钱。您年轻时候做什么的呀？种地的。啊。哦。老头就是老师，带了17年课，干了20年校长。还干了20年校长呢，特别优秀。爷爷能不能带我参观一下房子？爷爷，我给您带个麦克风。好嘞。这些都是后来自己装修的。对，这个已经塌了。你看过去的人哈，黑成那样才磨呢，一次就是1、2毫米。你看这多少年？这100年能有了吧？100不止。这个我们就住了60多了。看了那不是墙都是黑的，很多年才能熏黑的。哎，熏黑才抹呢，是吧？也没有好对不起。这特别好，别对不起，奶奶特别好。我来，爷爷。我看您这照片，年轻时候挺帅呀。来，我给大家看看，还是爷爷年轻的时候。再看一眼现在，老了。奶奶爷爷年轻时候是不是很帅？在我眼里当然是很帅的。坐，爷爷奶奶，请坐。爷爷，您家兄弟几个呀？兄弟5个，姊妹6个。您是什么学历啊？我中学，其他都是大学生，都上过大学，都是大学生。明白。您跟奶奶结婚多少年了71年。我是11岁来到这个村里。啊。感谢您二老，感谢。这不能谢，这是我没有做好，做好了，特别好。吃点馒头吧。好的。那爷爷，我想问一下，您是哪年当的老师啊？72年，那农村还是缺那个老师，他早考了一批。那做老师做到哪年啊？我是做到退休。那时候当老师，72年的时候，一个月能给您多少钱？1天9毛，那个时候就算多了。您班里最多多少孩子呀？23个，5个年级。5个年级，多少个老师？1个。啊？您一个人教5个年级啊？对，咱学校1节课45分钟，我们不行。1年级上完马上跑去上2年级，对，然后再去3年级。哦，可是您一个人上。哦，是。我的天哪！爷爷，您这9毛钱挺难挣啊。啊，那时候就是1毛5一斤咸盐，8分钱1斤醋，生的牛肉盐就是大几毛钱。大几毛钱，算高收入啊！那时候我们4个人的口粮钱，生产队里交，一个人1年就是那50多，剩下那个几十块钱就是我们1年的生活费了的。明白。哎，爷爷那会儿您就是家里的顶梁柱呗？在我们家算是，上面要养老人，老人没有我养啊，我父亲是医生。我们几代人都是中医师讲，也就是在我们这一代才失传了的。爷爷，您怎么没学中医呢？我爸说太辛苦当医生，就在咱们乡镇上当医生，却是山路，交通又不方便。明白。人家什么时候来叫你，你什么时候从您一块儿走。一年到头没有节假日，没有那个休息时间，他觉得挺辛苦、挺累的。明白。来喝粥，奶奶，尝尝这个黄瓜。这些菜都很爽口。自己种的吗？啊，哇，那在这个地坑院里住惯了，在楼房住得惯吗？要是在生活上还是城里头方便，在城里头住的吧，谁家也不到谁家去。我们觉得没有农村这人说那儿农，你看我们回来之后，我们不用买菜。
村里头都知道我们回来的，这个给送点儿，那个给送点儿。是啊，现在老一辈人愿意住这样的房子。是我们是带感情的，一定是自己生活了几十年的。2个3岁养育了我们。明白。您二老多久没拍照了？在咱们家的那个院门口照张相好不好？留个纪念。好，走。照片打好了，爷爷奶奶，一个是我们3个人的，然后跟爷爷奶奶单独照了一个。祝爷爷奶奶身体健康，长命百岁。未来有机会我再来晋中，我过来看二老来。谢谢爷爷，多保重啊！来，奶奶抱抱，谢谢奶奶。时隔多日，在山西又见窑洞地坑院，像这样的建筑真的是越来越少了。它真的不是冷冰冰的建筑，而是老人们最珍贵的回忆。下期见，拜了个拜。